舌苔呀是白苔，舌质还挺好的啊。这个咳嗽比原先强了，轻啊，了。咳嗽比原来轻了。嗯还是啊，还有是吧？啊，对。嗯中当时有痰，啊，白痰呢？黄痰呢？白痰白痰，好吐吗？啊，好吐不好吐？好吐吧，好吐，啊好吐，啊，量多吗？有痰多吗？痰多不多？我有时候吐好多的时候就好吐，有时候少的时候就不大好吐，也不算太多。睡觉后后响，睡觉后后的响。哦，你说是睡觉，现在睡得挺香了，是这意思吧？我是睡觉的时候啊。按时不推嘛，有时候咳嗽醒。我还是没听明白，是睡觉的时候睡着了，让这个咳嗽把这个觉就给醒了，是吧？影响睡觉了。可以。胸里头还闷吗？胸比原来强。不那么闷，咳嗽不闷了。不闷了。一个号。还是出汗，出汗的比原先差点儿。原先一咳嗽现在比原先强点儿了，不得这个汗出的轻了。汗出的轻了，汗出的也少了些嗓子还痒痒是吗？嗓子痒痒，堵的慌，就是汗就现在里头就像横着东西似的。大便呢？大便基本正常。大便正常。每天都接一次大便。那就是说咱们呢，通过前这半个月的治疗，咱们这个肺气略微原来肺气不宣呐，是吧？略微好一些的。所以呢，咱们胸闷咳嗽都减轻点，但是还是没有好，还仍然是说夜间咳嗽影响到睡眠了，是吧？比原来强了。对，比原来强了，但是还没好呢，对吧？是吧？咱们肺气也虚了，是吧？我这个胸这里虽然不那么太闷，也是觉得总有感觉好像堵着似的。是没完全好呢嘛，是吧？咱们还得那个继续的给您的宣肺，补气，另外吧还得给你加点利咽的，是吧？让他嗓子好舒服点是吧？这样给您再接着调治来，我看看舌，说吧。好，舌质好了，您往上挪挪，刚才挺好，现在往前一趴都看不见了，还往后挪挪，现在挺好的，好了，舌苔是白苔，舌质还挺好的现在睡觉不比原来强了哪个睡觉发愁一到晚上就发愁这个在那里个人控制着一会儿他就能睡着能睡会儿就不错了，老睡不好觉，这么大岁数了，对身体也有影响，是吧？咱们尽力的把这咳嗽给您控制住，不让他老咳嗽了。